好，那么突发新闻啊，胡鑫宇终于被找到了。那么今天上午呢，华商报大风新闻记者呢，从胡鑫宇家人委托的这个律师郑小金那边得到了解哈，昨天他们就接到了这个通知，有疑似胡鑫宇的这个遗体被发现，然后今天上午呢，立刻进行 DNA 鉴定，确定这个遗体呢就是胡鑫宇。说实在的，我看到这个新闻的时候啊，包括我在录制这个视频的时候，我的这个内心是极其沉重的，因为我们几乎所有人都知道这个孩子已经没有了。因为一个孩子不可能无缘无故失踪三个月啊，不给家人取得任何的这个联系的。但是呢，我们其实每个人的这个心中呢，都是一样的，都希望这个事情有奇迹。但是这个奇迹呢，终归还是没有来啊。那我们说到的呢，还是这个噩耗。但是呢，如果说能从这个不幸的这个事情当中找到有安慰的这个地方，那就是你是死是活，人终归还是找到了。那么接下来的事情其实就可以往下推展了，没什么好说的，就是查，要彻查。如果说不是自杀是他杀的话呢，就算把这个天给翻过来，我们也不能够让这个凶手好过。在这个事情上，我们要相信警方啊，相信他们呢能够通过自己的这个专业跟努力啊，一定是可以查出真相的。你就像前几天我讲的那个视频一样嘛，专业的事情就得交给专业的这个人去做，查案这种事情啊，主要还得靠我们的这个专业的这个刑侦人员，老刑警，是吧？哎，你不能指望说是像什么律师这样的，你马上能够力挽狂澜。其实像昨天胡鑫宇家属被告知有疑似胡鑫宇的这么一个遗体被找到啊，你这个消息谁传过来的？就是警方那边传过来的嘛。因为当时胡鑫宇的这个情况虽然说没有办法立案，但是警方对于胡鑫宇的这个调查一直没有停止。警方是去年的10月15号的时候接到报警的，然后接下来就开展大量的那个搜寻工作，到了11月20号还成立了由这个省市县三级公安机关组成的联合工作专班开展调查，那一直搜索至今嘛。那么终于是在我们2023年1月末啊，该事件呢就取得了实质性的这个进展。那么接下来呢，人找到了啊，各种技术手段就可以用上了。还是那句话，继续等待，继续相信警方啊，相信他们最终会解开谜团，帮不幸的胡鑫宇家属跟所有在关注这个事件的民众呢找出真相。前几天我发了一个胡鑫宇的这个视频，有朋友说，他说大白，要不是你讲的话呢，我都快忘记这个事情了。那么在这个事情上呢，我希望大家也是呼吁大家，什么乱七八糟的事情你都可以忘，但是在这个事情上呢，在真相还没有最终水落石出之前，我希望大家不要忘也不能忘，保持关注，就是我们普通人对这个事情和对胡家人最大的支持。